大家好，今天我带跟郭毅一起到伦敦的外边，其实是东伦敦，接近于大海的这个地方，来看一位老的艺术家老朋友，他刚刚搬到这里，所以也是一个 housewarming party， 所以今天带着人呢都是一些精英，大家可以看一看谁在这里，比如说小温转头，这是我们最有名的凤凰电视台的，曾经是什么东方时空的主持人，中央电视台的。我跟郭毅是特别的老朋友了，我一来英国的时候，我那个就通过一个朋友介绍，就让我去找他，他说的他可以帮我演出，因为我是跳舞的，北舞毕业的，我来英国以后就为了谋生就跑到郭毅那了，我说特别感动，郭毅呢他有一口饭就给我吃，为什么呢？我当时找他的时候，那个他呢，我们就演出的话钱都给我了，我说他饿着肚子把钱都给我了，所以我特别感动，对这段经历还记得这么清楚，所以我总是想着他，还记得这么清楚，老朋友呀，对，踢两下水啊，这样子，嘿。A message for Guo Tou Tou. I've been watching your Chinese vlog and the Weibo postings, and I've been watching you with my son who is 16 years old, who we have lots of discussions of Chinese, English, culture differences. By the way, he agrees with you a lot of the time that I agree with your dad. Ah, thank you so much. Keep making these films great films. Okay.今天这个饭嘛，是他妈真好吃啊！有句话嘛，不是说，就是如果你厌倦了伦敦，那就厌倦了生命。你说这话，你听啊，你看见没？这小伙子，嘿，哈喽梅，哎呀，你好，你好啊！还有这块，你也说中文啊？有可能，别介啊，哥们儿，说的不错呀，哪儿毕业的？什么别的，是在做那个烧烤，像烧烤啊。然后这块还有一个那个厨娘在帮厨哦，来从耶，想自己吃吗？哎呦，大家好，今天我一进门啊，我就眼花缭乱的，我的心脏也跳得特别快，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么多美女跟天女下凡的时候，哎呦，我这一来，嚯，我一看这灯，嚯，这打扮的真漂亮，这都是我们伦敦的精英啊，这有电视台的，这有这个歌唱家，还有这个我三姐，我弟弟，还有这个所有的这些朋友们，嘿，有一个比赛一下，我这美食我是不吃了啊，我看他们就够了。今天最重要的是我们来到一个咱们中国的艺术家的这个家里头，请艺术家呢给你们自己说两句话。哎，我先不说，艺术家都得暗地陈招，然后突然就哈给大家来一会儿惊喜啊！艺术家啊，李王，好，那个伦敦那个 lockdown 挺长时间了，我跟大家都没好好的见面，今天呢就是我特别想。23年以上的都是好朋友啊！今天那个好，现在大家那个请举起酒杯来啊！然后我们特别高兴，就是伦敦解封以后呢，我们这个再次相见啊！郭毅，那个谢谢你啊，你那个 OK， 好，好，郭毅，哎，天，这就是伦敦的生活，如果你要厌倦了伦敦，你就等于厌倦了生命，朋友们。哎呦，这我真是哈，咱们这边也不封城了，随便吃随便喝随便玩，是吧？啊，大伙儿你看，应有尽有的。今天呢，我是真说这心里话啊，中外的啊，中外婚姻的都在这儿呢啊。大家好，我和郭老师即将在郭毅老师的弟弟即将在6月12号在英国的布莱顿演出我们的新歌，郭老师吹箫，然后我来演唱，然后还有我们英国的一个歌手叫 Ben， 他来钢琴伴奏，然后加唱，我们两人一起合作，太好了，唱中文版，然后他是英文部分，太好了，再加上箫啊，如果喜欢的朋友们一定要来参加我弟弟的音乐会啊，一定参加我的音乐会。
在伦敦的生活，生活也可能有甜酸苦辣，也可以有悲欢离合，但是在这种情况下，无论在祖国的哪块土地上，都凝聚了咱们中国人的情感。